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共读诗篇第103篇。诗篇103篇是一首非常优美，也是一首非常让人喜爱的一首诗篇。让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诗篇第103篇，大笔的诗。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着用全部的心神学乐伊的圣名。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毋通袂记得伊一切的恩惠，伊赦免你拢总的罪，医好你一切的病，伊救你脱离死亡的陷阱，用慈悲甲仁爱做花冠赐予你。伊用逐款好物，互你一世人满足，互你恢复少年，亲像鹰鸟勇壮。上主执行公义，伊为着一切受压制的人伸冤。伊用伊的道路指示摩西，用伊的作为指示以色列。上主有慈悲有仁爱，袂快受气，有丰盛的慈爱。伊袂久长责备，袂永远肯受气。伊袂照咱的罪过处罚咱，嘛袂照咱的罪孽报应咱。天离开地有偌悬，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嘛遐尼大。当离开西有偌远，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嘛遐尼远。老爸安怎疼惜家己的囝儿，上主嘛会安尼疼惜敬畏伊的人。因为伊知影咱受造的本质，伊记得咱不过是土粉人类，因的性命亲像草，因亲像野花生长无生，风一个吹就消失，无人会阁看到。毋过，上主永远疼惜敬畏伊的人，伊用公义对待因的子子孙孙，就是遐个遵守伊的约、忠实遵行伊诫命的人。上主伫天顶设立宝座，伊的主权普及万有。有大权能的天使，听叹上帝话，执行伊命令的使者，恁拢着称赞上主。所有天君执行伊旨意的车载啊，恁拢着称赞上主。伫掌权达所在所有被造物啊，恁拢着称赞上主。我的心神啊，着称赞上主。今天这首诗篇103篇是一首大卫的诗，写在标题上面。那这首诗有人认为是在撒母耳记下第12章，就是大卫犯罪之后他的孩子生病以及或是大卫他在罪得到赦免之后向神所写的一首的诗歌诗篇，所以也称为是一首悔罪诗。那这首诗呢有22节，所以22节我们大概可以联想。好，那这首诗它本身就是一个字母诗，好，因为希伯来文的字母有22个，好，所以每一节的开头都是这个一个希伯来文的字母，好，来做开头。好，那总共有22节。那这一首诗在我们的圣诗起因文的第25篇，还有圣诗当中总共有12首的圣诗，从这首诗篇当中来引用，所以是被引用非常多的一首诗篇。那讲到的是称颂上帝的慈爱，那这是一个罪得赦免、病得医治，好，那是一个从压抑当中得到释放、得到自由的一个情境，好，来称颂上帝。好，所以这里面的用词，还有里面的内容，还有我们不仅在圣诗，好，在敬拜赞美的诗歌当中，好，也有很多像这样的诗歌，好，让人非常的喜爱。这首诗好可以分为4个段落来看。第一个段落是1到5节，讲到诗人对上帝他的感谢还有赞美。第1节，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凡在我里面的都要称颂他的圣名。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他赦免你一切的罪孽，医治你一切的疾病。他救赎你的命脱离地府，以仁爱和怜悯为你的冠冕。他用美物使你的生命得以满足，以致你如因返老还童。那1到5节，诗人说我的心啊，这个心的原文，好，那在现代中译本翻成灵，好，那台语是心行好，那原文是生命，好，就是我的生命好，所以不是只有讲心，好，是讲灵，是讲生命，凡在我里面的都要称颂，好，所以他一个诗人的呼召，好，是对自己的心，对自己的生命来呼召。第2节也是一样，我的心好，一样呼召自己的生命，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好，正面来看就是要称颂神的圣名，消极来看就是不可忘记神一切的恩惠。好，那神的恩惠有什么呢？3、4、5节，好，有5件事情。第1件，他赦免你一切的罪孽；第2件，他医治你一切的疾病；第3件，他救赎你的命脱离地府；
第4件，以仁爱和怜悯为你的冠冕。好，第5件，他用美物使你的生命得以满足，以致你如因返老还童。这5件事情就是神的恩惠，包括罪得赦免、病得医治，还有我们的生命能够脱离死亡，还有能够上帝用仁爱和怜悯呢，好，就是上帝给我们的冠冕，头上所戴的就是神的爱、神的怜悯，还有神怎么样来满足我们的生命，好，满足我们的心，好，就是第1节说我们的生命就是用美物，好，那这美物呢，就是各样的美好，充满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所以这首诗的一开始103篇，好，大卫的称颂，好，那他的经历，他经历上帝的罪得赦免，并得医治，命得以脱离阴间死亡，好，同时神给他头上戴的是仁爱怜悯的冠冕，还有用各样的美好来充满在他的生命当中得到饱足。这是一个发出对神的颂赞，还有赞美，也是有5样的恩典。第2段呢，是从第6节一直到14节，讲到神本来就喜爱施恩于人，神也体谅到人的本质是短暂卑微的。第6节，耶和华施行公义，为所有受欺压的人伸冤。他使摩西知道他的法则，使以色列人晓得他的作为。耶和华有怜悯，有恩惠，不轻易发怒，且有丰盛的慈爱。他不长久责备，也不永远怀怒。他没有按照我们的罪待我们，也没有按照我们的罪孽报应我们。天离地何等的高，他的慈爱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大。东离西有多远，他叫我们的过犯也离我们有多远。父亲怎样怜悯他的儿女，耶和华也怎样怜悯敬畏他的人，因为他知道我们的本体，思念我们不过是尘土。从第6节一直到第14节，好，这段当中诗人大卫，好，那他怎么样来描绘形容上帝的爱呢？他的恩典和恩惠呢？好，那他讲到的是神用公义好来彰显他的恩惠，好，神不是一个眼睛蒙起来的神，好，什么都好，好，他是有公义有慈爱，而且他的公义为受欺压的人伸冤，伸张正义。同时他也使摩西知道他的法则，法则的原文就是他的道路啊。好，所以现在中译本翻，他向摩西启示他的计划，所以摩西能够把上帝的话，好，透过创书立民生，好，能够教导 Torah 律法这些以色列的百姓民众，使以色列人可以学习晓得知道他的路，他的作为。第8节，耶和华有怜悯恩惠，不轻易发怒，且有丰盛的慈爱。好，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事实和基础和真理。第一次出现是在出埃及记的34章的第6节，好，那这是摩西他是在旷野当中深刻的体会，而民数记、出埃及记，还有民数记的14章、尼希米记的第9章、约珥书的第2章，好，都有同样引用这一段的经文。好，神是有怜悯、有恩惠，不轻易发怒，且有丰盛慈爱的神。不轻易发怒，好，不轻易的意思就是慢慢的，好，慢慢的。好，发怒呢，好，它的希伯来文的原文是鼻子，好，这个慢慢的也有长的意思啊，好，长的意思。好，那发怒的希伯来文的原文是鼻子，好，鼻子。好像这鼻子鼻孔会生气会出烟，好一样。那但是呢，所以有一个希伯来以色列人的一个成语叫做长鼻子，好，就是从这一句话来的，不轻易长发怒鼻子，好，就是慢慢的长长的鼻子，好，那是指上帝，好，他好鼻子长长。不是，是指他蛮有慈爱，蛮有怜悯，蛮有恩惠，好，有丰盛的慈爱，不长久责备，也不永远怀怒，所以即便上帝会因为人的罪、人的软弱，神会愤怒，神会出手，神会管教，神会责备，但不是永远，因为他没有按我们的罪待我们。意思就是说，不是说上帝就眼睛遮起来没有看见，而是上帝他让他的救恩好来取代我们，好，所以这是大卫他在写这首诗篇的时候，他深刻体会，好，他知道他本来应该是该死的，他知道本来应该是在最终灭绝灭亡的，但是他经历到上帝的赦免，所以他知道上帝即便有愤怒有生气不过是转眼之间，他的慈爱却是一生之久。而他也没有按照我们的罪孽报应我们，好，所以第11节、12节，如果要来形容上帝的爱有多大、有多宽，好，他用天跟地好的高度来形容，好，那上帝的慈爱超越，好，也是这么样，如天地之间的遥远，或是呢用距离来算，东离西有多远，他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也多远。
好，那这11、12节，好，103篇的11、12节，好，相信跟前面的1、2、3、4、5节一样，好，是我们都非常喜爱、非常熟悉。好，而在里面的主题都在描写上帝的爱、上帝的慈爱，好，是无法测量的。好，就是我们根本以那时候大卫，或是现在我们人好有限的世界当中，我们无法去数算、去测量出上帝的爱到底有多大。意思说，这个天地之间，上帝的爱好也容纳不进去。好，上帝的爱超越这一切。13节，父亲怎样怜悯他的儿女，耶和华也怎样怜悯敬畏他的人。为什么上帝怜悯我们？因为他知道我们的本体。本体的意思就是知道我们的形状，知道我们的架构。好，那所以他深深知道，思念我们不过是尘土。好，尘土，它的意思比较是强调前面那个灰尘。啊，不是后面的土，是那个灰尘，就是灰尘跟土比起来的话，灰尘又更轻又更小，所以他知道我们就要几乎快是像要没有的灰尘一样，几乎是看不见哈，比那个土还要再小，还要再轻，但是呢，他却知道，他却思念，好，却思念就是他记得我们，所以神的爱无法测量，神他本质就喜爱施恩，但他也体谅人的软弱，人的生命的短暂，还有人生命的卑微。但是，所以诗人感受到神的爱何等大，好，他呼唤我的心啊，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第3段是从15节到第18节，讲到上帝的存在是永恒，还有上帝的慈爱也是永恒的。15节，至于世人，他的年日如草一样，他兴旺如野地的花，经风一吹就归无有，他的原处也不再认识他。但耶和华的慈爱归于敬畏他的人，从亘古到永远，他的公义也归于子子孙孙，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约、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短短的这4节呢，提到上帝的慈爱。好，这和人做对照。上帝的慈爱是永远的，是何等的大，但是人呢，他的年日像草一样，就是长得快，好，看起来好像很茂盛，好，但是呢，一下就凋谢枯干，像野地的花，好，一场雨之后，好，春天到了，遍地都是野地的花，遍地生长，好，但是呢，没有几天，太阳一出来，好，这些花就凋谢，就枯萎。人的生命好像短暂，好像我们在读诗篇90篇第5节，好像讲到摩西的诗篇一样。好，人的一生转眼如风而逝啊，转眼成空。甚至呢，第16节大卫继续说，经过风一吹，不论是草也好，花也好，风一吹，太阳一出来，就归于无有，他的原处也不再认识他。好，那这句话的原文的意思很有趣哦，就是说呢，这些花、这些草呢，是从土里面生长出来的。这些花、这些草曾经站在这一片土地上，成为这个土地上的主人。但是呢，经过了凋零，风一吹之后，这个土地还在，但是呢，这些花、这些草都已经不在，而土地也不再承认这些花、这些草是它的主人。同样的，我们也可以说，我们拥有的土地，我们做土地的主人，但是我们要思想，我们不是永远都是这土地上的主人，即便我们有几千甲、几万甲，有多少公顷 acre 的这些土地，好，在世上赚得全世界。但是当我们生命没有的时候，这一切的土地也不会认为我们是它的主人，好，因为永远会有其他的人取代。但是我们的生命最重要的，我们有没有好好认识我们生命的主，永远的主。耶和华的慈爱17节归于敬畏他的人，所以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敬畏耶和华，好，他不是对神充满惧怕恐惧，而是知道耶和华是爱，神本是爱，有怜悯，有恩惠，不轻易发怒，且有丰盛的慈爱。这一切是敬畏他的人才能够明白，才能够知道。没有敬畏神的人呢，却无法知道。而敬畏神的人呢，他不仅是领受神的慈爱，从亘古到永远，他的公义也归于子子孙孙。这句话也很有意思。好，这句话的原文是说上帝他的公义，公义就是说他无罪的宣判，这个人没有罪，包括像大卫犯罪了，所以他跟拔示巴生奸淫，淫乱，生出了儿子，生病死了。好，那后来大卫认罪，他知道上帝赦免他，他又再跟拔示巴生出来孩子，
就能够接续他的王位，就是所罗门哦。好，所以他的公义也归于子子孙孙，一个罪得赦免的人，一个经历上帝的恩典慈爱。好，前面一开始讲到五样的恩典，而上帝的公义继续在他的世世代代而行了。这些子子孙孙是谁呢？第18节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约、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就是没有把上帝忘记他一切恩惠的人。所以一开始大卫说：我的心啊，要称颂耶和华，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这些恩惠包括罪得赦免、病得医治，命脱离阴间死亡。好，那上帝用仁爱怜悯为我们的冠冕，还有用各样的美好来充满我们的生命当中。好，所以这是第3段，就是讲到上帝的存在是永远，上帝的慈爱也是永远。最后一段19节到22节，所有的万物都应当要称颂上帝。19节，耶和华在天上立定宝座，他的国统管万有，听从他命令，成全他旨意。有大能的天使啊，你们都要称颂耶和华。你们行他所喜悦的，做他诸军，做他仆役的啊，都要称颂耶和华。你们一切被他造的，在他所治理的各处，都要称颂耶和华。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从19节这里呢这个诗人大卫，他把神好像是王一样。我们知道之前有提到说，从诗篇的93篇到100篇，都在讲到上帝作王的诗篇。103篇也是一样，继续来形容上帝如同天上的君王，他的宝座在天上，而他的国，上帝的国统管宇宙万物万有，而所有要听从他的命令呢，包括地上的人，还有有大能的天使，都要来听从他的命令，成全他的旨意，都要跟世人一样称颂耶和华。就是不是只有为他征战，而是要赞美上帝他所做的一切。所以这首诗103篇称颂这个字呢，总共出现了7次。好，在1、2节出现了3次，从第20节出现了第4次，21节出现了第5次，22节最后一节出现了第6次和第7次，所以总共有7次的称颂耶和华。然后呢，也有4次提到上帝的慈爱，然后呢，也有讲到我们的罪，也有4次。跟过犯，所以这首诗，那把主题放在最多的就是要来称颂神。上帝的慈爱，上帝的罪数量以数字次数来算是一样的，但是呢，上帝居然用他的爱来抵消人的罪，所以要不断的完全的称颂他，7次的称颂他就是完全的意思。好，那是21节。你们行他所喜悦，做他诸军，做他仆役，都要称颂耶和华。所以不仅是天上有大能的天使，连在地上做神的军队、神的领袖、神的仆人，都要一样要称颂耶和华。22节，一切被他造，一切在他所治理的各处，都要称颂。好，所以这等于是呼召天上地下所有万有、所有的万民都要一起来敬拜、称颂耶和华。好，所以这个我相信这首诗的作者大卫，他在当时他的权位、他的影响力，他写的这首诗篇，他自己经过罪得赦免、病得医治的这样的一个生死关头的时刻，好，那他真的是用他人生的体会体验来告诉所有的百姓，要来称颂神，好，专心的敬拜神。最后一节的最后结束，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所以呢，又回到一开始的第1节，就是他忙着叫大家要称颂耶和华，但是回到自己，最重要的就是他的生命有没有称颂耶和华。有时候我们也会在教会里面工作服侍，忙着叫大家来做礼拜，忙着叫大家来服侍，但是我们却忘记自己的心像是马大一样的忙乱不停，而没有像玛利亚一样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好好的来亲近神，来敬拜神，来领受上帝的恩惠。这首诗的最后一段20、21、22这3节，好，那也出现在诗篇148篇的1到4节，好，那是可以做个对照。好，那但是不论如何，我们看到这首诗篇，好，是一个充满优美的诗篇，是一个触动人心的诗篇。好，那不仅是大卫这个人，好，他有这样的感受，是因为他有这样子的人生的死因的幽谷，有这样人生的这个低谷当中所经历所写出来的诗篇，更加的知道最重要的事情，且绝对不可忘记他的恩惠，要抓住他这5样的恩典，而要记得神是爱，
虽然神会施行公义和审判，但是不要活在神的愤怒中，而是要活在神的慈爱中。神的慈爱永远超乎我们所求所想，神的慈爱真的超乎我们所认知的。所以我们应当要有敬畏的神的心，而神与我们的关系会使我们的世世代代子子孙孙都会活在无罪的宣判当中，而我们要继续来遵从他的话。愿这首诗篇能够成为每个人的祝福还有帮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神，我们赞美你，因为你教导我们要用心、用生命来颂赞你。教导我们要颂赞你的时候，代表我们不可忘记你的恩惠。我们不要向主来发怨言，也不要向主来埋怨发怒，也更不要来忘记神你对我们的拯救救恩，而来失去起初的爱。主啊，求你让我们时时刻刻、天天都能够活在你的慈爱当中。即便我们遇到患难困难，即便我们遭遇疾病痛苦，即便我们遭遇打击或是软弱的时候，也让我们知道你爱我们，你的爱永远不离开我们，因为你的慈爱像敬畏你的人是何等的大。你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有多远，就如同东离西有多远一样。愿上帝你的爱，愿上帝你的话，愿上帝你的同在，每一天都与我们每位众弟兄姐妹同在。特别我们为着与神疏离，或是对神的爱渐渐冷淡，或是许久没有来亲近神，没有来聚会的弟兄和姐妹和肢体来祷告，也愿神将你的爱向他们众人来显现来显明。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谢谢大家，大家平安。